会当来到上帝面头前，咱要同齐来遮敬拜上帝吼。咱头段礼拜时阵，咱有看到迄个樟树对无？迄叫做樟树啦吼。啊，因为今仔叫做樟树节，啊，所以咱逐年来到樟树节时，咱拢爱布置。樟树节伫圣经内底吼，就是讲耶稣伫要进入耶路撒冷的时阵，足一群众足欢喜的，吼耶稣骑驴啊，因拢甲迄个樟树铺伫涂骹，啊有诶是用衫，家己诶衫就铺咧衫，足欢喜的要互耶稣。但是遮个群众因拢想讲耶稣要做王啦，吼要做因诶王，所以因足欢喜的。但是呢，伫今仔日过了后，搁下一礼拜就是受难周，吼，咱拢知影受难周就是因为耶稣来到即个世间，为着咱的罪钉死伫十字架顶。啊，因为来到即个世间受骂啊，受累骂啊，困着吼啊，甚至钉伫十字架顶，为着咱的罪钉伫十字架顶吼。所以伫后礼拜叫做受难周。通常啦，咱的教会界拢讲伫咧受难周的时阵，尽量莫去参加迄个足虚华迄个宴乐安尼吼，就是讲伫咱的心内，伫咱的嘛是要纪念咱的主耶稣为着咱受罪吼，啊，所以叫做下一礼拜就叫做，还要过来即个礼拜就叫做受难周啦吼，啊，所以咱逐年伫即个樟树节时阵，咱拢布置迄要来纪念咱的主耶稣吼。好，咱要做礼拜进前，同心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阮真感谢你，阮受阮的囝儿会当来到你的面头前，同齐来到你的面头前，要来敬拜主你。若毋是主耶稣为着阮的罪，愿意来到这个世间，受悲、受钉伫十字架顶，拢是因为主你完完全全的疼，来伫疼阮世间每一个人。你愿意，互每一个人拢会当脱离这个罪恶，会当成做主你的囝子，会当跟对你，会当明白主你实在是疼阮。主啊，恳求你会当来帮助阮，互阮伫逐年咧纪念你的时阵，互阮会当真正明白主你为着疼阮，愿意降世来成做阮的救主，要来拯救阮每一个人。主，你帮助阮，互阮逐日伫行伫即个世间的路上的时阵，阮知主你拢甲阮三脚伫地，你拢甲阮三脚同行，靠阮家己阮无法度。愿天父上帝你来帮助阮，圣神伫阮的中间来引带阮这一世人阮所要行的路。阮相信主你要将你丰丰盛盛的性命，要来赏赐阮，互阮伫你面头前成做新创造的人。主，阮感谢你，阮伫今仔日特别礼拜进前，阮将阮所有的服侍、阮的讲台、阮的司礼、阮的交台，所有阮的献诗，拢要完完全全来献伫你面头前，愿主你来感纳。阮伫你的面头前，安尼祈祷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樟树主日啦吼，啊，其实今日伫耶路撒冷是大欢喜的日子吼，有人要做王啊，所以心情是无共啦吼。好，快紧啊，咱来今日天气嘛真好啦吼，啊，那今日咱的练诗的时间，咱第一首来看圣诗242首，圣诗242首。我的目睭要牙悬来黄山，我的目睭要牙悬来黄山，请竖琴。咱对第一站。我的目睭要牙悬来黄山。
再过来一遍啊！咱这西瓜拢真熟的西瓜啦吼，所以咱来个练习一下吼。来，我的目睭要仰观来云山，因无我主，我的帮助是对大路我，大路受损，我一切帮助对主上帝来，伊是创造天地大主宰。第几站？我主无灭，无你的脚摇转，属你灭难。主不受你，无拄面地观看，照我帮助。主在查保守，我过以色列，伊无拄面，无你无困相亲。圣诗242首，这是1860年英国的作曲家普地所做的。其实因做足侪的圣诗啦吼，所以这个圣诗是真老的圣诗，诗是陆先春牧师根据这个诗篇121篇，佮重新甲改写过大概是这个情形。其实这种老圣诗咱圣诗内底做者这种结构真老的这种圣诗其实拢4部合唱啦。其实作曲家伫做这曲的时，4部的合音和声其实是真重要。因为咱即摆普通是拢唱一部尔，所以感觉较袂出来我想讲后摆若带歌的时，先乐队咱4部来唱看卖啦唱起来，因为你合音的无共，你的迄个情绪会无共所以其实咱古圣诗拢有这个特色。这首圣诗我若要带歌，一定拢去 YouTube 小可回忆一下迄个圣诗的迄个节，迄个叫做曲调啦这首圣诗是头前有广告的，表示这首圣诗点阅率真悬到头前已经有挂广告了所以这我若是带诗带遮久，毋捌看到圣诗头前有挂广告的所以咱用咱的心来吟这首诗，我的目睭要仰悬来远山。第一站甲第3站，咱唱第3站，第1站甲第1站。我的目睭要仰悬来远山，因无我主，我的帮助是对绝路我，大路受损，我一切帮助对主上帝来。
诗，圣诗121首，圣诗121首，上帝听透也过一切。再过来一遍，小较紧一寡。
万国啊，恁着阿罗耶和华；万百姓啊，恁着称呼伊，因为伊对咱大施慈爱。耶和华的信实永远伫地，恁着阿罗耶和华。请咱做伙来吟新信诗242首。我的目睭要举悬来向山，我的目睭要举悬来向山，羡慕我主，我的帮赞是对倒路予我，打路想事，我一切帮赞对主上帝来，伊是创造天地的大主宰。请起立吟全首。真济，咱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拉多人来受苦，顶12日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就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们。请咱做伙来启应，伫新信息后面，启应文58篇，启应文58篇，就是罗马书第8章。咱做伙来启应。
关系遮个代志，咱要安怎讲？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啥人会当控告上帝选民？若安尼，啥人会当甲因定罪？伊已经死，搁上帝有互伊对死人中国活。咱人会当切断基督对咱的疼，是迫害，是妖恶。照圣经所记载，阮互人看做得要杀的羊。因为我确信，无论是死是活，是现今也是将来的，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请咱同心来祈祷，听阮的主耶稣，感谢你丰盛的慈爱，收赐教义的恩典伫阮的生命中。感谢你救赎世间人，用你的宝血洗净咱的罪，互阮虽然拄着逐项的挑战，犹原经历你同在的平安。即礼拜是主进入圣城公营的时刻，同时也是苦难的时刻。阮要放下阮家己，互你来带领，求主帮助阮心存谦卑，常常省察家己的内心，向主认罪悔改，求主赦免，带领阮追求你的话语。甲你有搁较亲密的接触，来思想主国外的意义。主耶稣，求你帮助阮真正明白是你的真理，互阮一生跟对你，活伫你奇妙的计划中。教会有侪事工，求主带领牧师终一正当工，互大家有信心。同心合意，照主的旨意来侍奉，彼此相疼，伫服侍中经历主的同在，嘛帮助阮成做更加严的见证。后主日是庆祝主国外的日子，阮要大欢喜唱诗，甲文山地区做伙来分享主国外的喜乐，将主的疼传出去。阮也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弟祈祷，恳求主看顾帮赞，加添力量，互因甲因的家庭。主啊，将今仔日的敬拜帮赞阮各一摆，甲主三拄，谦卑迎接主进入咱的心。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Amen。请咱做伙来领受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圣经
马可福音第16章15到20节，伫台语汉语本圣约第62面。马可福音16章15节，耶稣阁甲因讲：“恁去普天下，传福音予万百姓。信来受洗礼的，要得着救；毋信的，要受定罪。信的人要有遮的神迹，第因就是托中我的名赶鬼。”讲神的腔口、掠蛇，还是啉着啥物毒，也拢无伤害。搁用手按破病的人，因就好。主耶稣甲因讲煞，就得着接力上天，坐伫上帝大屏，下生出去，逐所在宣传。主甲因做工，用对因的神迹证明即个道理。阿免。献诗，请玛纳写请团起来献诗。所要用的诗歌是耶稣听我知明。约翰一书第3章16节讲：“伊替咱献伊的性命，咱对即个别人爱，咱也应该替兄弟献性命。”搁看到以弗所书第3章17到18节讲：“互基督对恁的心来徛起伫恁的心，互恁有定根下地基伫仁爱。”才会甲拢总的信徒晓露迄个长、宽、悬、深。
请本堂的李传道来讲道，伊的题目是胜过一切爱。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伫咧讲道的大声，咱做伙来祈祷。何山啊，何山啊，何山啊！拯救阮主耶稣基督。伫咧昨受主日的即日，阮同心欢迎你进入阮的内心，进入阮的生命。求你透过今仔日的信息，透过圣神的引带，开阮属灵的眼光，来看见你的教导甲启示。求你帮助我，帮助阮每一个人，甲讲的、甲听的人，拢得到利益。阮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免。何山啊，何山啊，何山啊，真重要，所以爱讲3摆。下一页，谢谢。真重要，所以爱讲3摆，大家对我画一下好无？来，预备，来，何山啊，何山啊，何山啊！啊，这是啥物意思？这个意思就是讲，救我，紧来救我！我需要你来救我，这是一个求救的讯号。所以，若是伫飞行机顶面叫啥？美得，美得，美得！大家敢有看迄个电影？还是讲 SOS 安尼吼？迄其实是一个求救的声音。这嘛是一个求救的声音。伫咧迄当时的即个耶路撒冷城的遮个百姓，因咧喊即个声是为虾米？因为因想要得到讨棒啊，是要得到对罗马即个政权内底的一个讨棒。因过了真艰苦，也是讲真受压迫，所以因看到耶稣入来的时阵，因大声要喊啥物？代笔的号的啊，求你来拯救阮，求你来拯救阮。所以伫当时的百姓安尼大声喊啊，开装手机，啊，然后甲衫拢铺伫遐。看见的是啥物？看见的是耶稣伊骑一个小驴子，入来到即个城市的内底。但是当时伫即个状况内底，咱嘛爱来想的一个代志，就是讲，其实当时的人民因所要得到的自由，其实甲耶稣要互因的自由是无共款的。迄当时的百姓因想要得到的自由，甲耶稣要赏赐互因真实的自由，迄是完全无共款的。当耶稣进入到耶路撒冷城的时阵，即个正百姓大声求救、拯救的声，透过整个的即个城市，就伫迄个时刻，正百姓因所期待的即个君王。就亲像伫咧撒迦利亚书第9章第90节所讲的，就是亲像即个君王伊要骑一只驴仔囝，入来到即个城市内底的即个预言，亲像伫迄时就发生啊。所以伫迄个时刻，耶稣伊要拯救人类的即个计划，嘛到一个尾声。耶稣伊清楚知影吼，伫即群的群众内底。侪人来欢迎伊，但是即群人最后嘛真做伫咧彼拉多的面前，讲要甲钉死的遮个人。其实是因为遮个人，伊并毋知影讲，这毋若是对伫一个旧约预言的一个实现尔，可是耶稣基督对众人发出的一个邀请。这个邀请是邀请各位行入去一个永远我得救的道路的一个邀请。今仔是中秋主日，咱可能想讲奇怪，传道就搁咧中秋主日咧，你今仔就要开始讲国话吗？今仔日因为我咱是做伙来我是系列式的一个讲道，是透过今仔日是要讲到。使徒圣经的第3个阶段，就是第3日对世人中国我上天搭坐伫全能的边上帝的大边。今仔我要甲大家来分享这段，为虾米伫使徒圣经的内底，即个伊放伫即个中间，对伫咱每一摆的宣告的时，
有啥物款的一个意义。当咱咧透过即个棕树主日的即个，甲今仔日的经文来看即个，搁一摆来看耶稣死、割腕、上天的即个过程，这帮助咱来思考一件代志，就是咱要用怎样的心态来参与伫今仔即场棕树主日的礼拜。若是今仔日吼，在座的大家，咱做伙来坐迄个哆啦 A 梦的时光机，吼，做伙来坐。坐去耶稣进入城市的迄个时刻，当咱众人拢伫遐看耶稣骑驴仔囝入来的时阵，咱会有啥物款的心情？众百姓拢伫遐喊和散那，和散那，开始有人脱衫，开始有人用迄个棕树枝伫遐欢迎耶稣。若是咱徛伫边仔，咱会有啥物款的心情？咱会因为是即个欢喜快乐的气氛，感觉真欢喜，也是讲，因为现在的咱已经知影后来会发生啥物代志啊，所以当咱伫咧现场的时阵，咱敢会体会到，其实伫即个欢喜的背后，是充满黑暗，是死亡，甚至是咱知影耶稣为着咱所受的一切的痛苦，所以咱伫咧现场的时，感觉真毋甘。感觉真忧愁，真艰苦。当耶稣进入到这个城市的迄个时刻，这嘛是对咱的每一个人的生命发出一个邀请，就是咱到底敢有愿意陪耶稣来行这条过程？耶稣进入这个城市，进入迄个城门的开始，伊就进入到伊人生伫咧世间的最后一个礼拜。这个礼拜，伊就开始要完成上帝对伊的使命，就是要来拯救世间人。所以伫这个过程中间，耶稣清楚知影伊会经历到啥物代志。若是咱愿意来陪伴耶稣行这条道路，可能是受到死亡的威胁，可能是受到众人的排斥，甚至是讲你看到耶稣惨死伫你的面前。伫今仔日的经文的一开始16章遐，是有讲到一群富人人，因要去望看耶稣，对毋对？然后去遐，敢有找到？无，迄个望空空。因即群富人人，因陪伴耶稣行过人生的最的路站。当耶稣受钉死的时，门徒走到要了伊，但是即群富人人，伊伫十字架的下面啼哭。艰苦，为着耶稣咧流目屎。为什么遮个富人人会安尼？咱敢有想过？毋那是因为耶稣基督是迄个行生涯的耶稣，毋那是因为众人认为耶稣是迄个弥赛亚要拯救大家，更加是因为因伫咧耶稣的心上去看见一个完全接纳、平等、受看重的一个疼。因为耶稣的疼，互因甲众人无共款的所在，互因甲众人共款，拢得到一个平等、身份恢复的一个新的价值。即款的生命的自由，就是在伫耶稣真实要赏赐互众人的，就是得到生命真实的自由。所以，即群富人人，因才会安尼完全来跟对耶稣，是因为因伫耶稣的疼顶面，已经得到完全的自由啊！咱时常学习真侪的传福音的方式，布道的方式，这拢是真好的学习。但是咱嘛爱来思考，就是上重要，应该是咱时常讲的，爱用生命来影响生命，也就是讲。其实礼拜毋那是即时即刻，咱坐伫遮同齐来敬拜上帝那尔。咱的生活嘛是诚做咱的一场敬拜，嘛是诚做一场礼拜。当我咧做厨师的时阵，伫咧屏东的迄个病院遐的时，有碰过一个阿嬷，迄个阿嬷足歹斗阵的，迄个阿嬷个性足歹的。看到啥就要骂，看到啥就要念，所以当时的迄个社区，阮迄个机构内底的遐个长辈，拢小可咧排斥伊，无想要甲伊做伙。有一天我看到伊伫边仔咧哭，我就想讲，
迄阵还袂食中昼，因拢会先来嘛吼。啊，我就去遐，我讲阿嬷，你是安怎伫遮咧哭？伊讲我无钱食饭，我的囝嘛无要插我。我想讲，应该是了解因囝的原因。啊，毋过伊就伫遐哭，讲足艰苦，讲伊要去死死就好啊，伊嘛无钱啊，因囝嘛拢无要插伊安尼。然后我开一段时间来听伊的故事，对伊进前娶某，毋娶某，伊是结婚啊生囝啊，然后生理失败等等的安怎？伫即个过程中间，我开真侪时间来听伊的故事，然后我甲讲无要紧，安尼我帮你联络社工，帮你申请伫阮即个机构内底一寡补助，安尼互你来遮拢会当食着我煮的物件。啊，然后反正我着搁甲开真侪时间，甲伊伫遐咧讲话，讲到最后，伊问看我讲，为虾米你要对我遮好？我甲讲，因为你是上帝创造的宝贝，而且上帝疼你，我嘛疼你。迄当时我要讲即句话时，感觉小可有点害羞，但是毋知为虾米我着讲出即句话。你知影伊安怎吗？伊哭到有够大声。哭到规个，我想讲惨无大伊，是毋是感觉我咧欺负伊，还是咧骂伊安尼？伊哭到足大声的，我想讲是毋是我讲毋对话？伊甲我讲，已经足久，无人甲伊讲，伊值得互人疼。已经足久无人对伊讲，疼伊即件代志啊。所以第一天了后，伊逐工拢真欢喜来到即个机构食饭，佮甲我加饭。啊，然后吼，佮参加即个桌游班，然后伊嘛伫即中间交着朋友。伊甲我讲，你知影吗？我一工的中间，我上欢喜的就是会当来遮食中昼，因为这是我一工内底唯一上欢喜的即个时间。我要讲的毋是讲我做了偌水的服侍，我要讲的是，这是互我一个生命的一个震撼，就是我伫伊的目睭中间看到讲。当耶稣的疼进入到一个孤单的人的生命的时阵，伊的生命完全得到充满迄种喜乐。我伫即个阿嬷的身上去看见。我要讲的就是讲，亲像迄个伫咧井边拄着耶稣迄个妇人人共款，就是那个井边的妇人一样。伊得到耶稣的即个生命的活水的时阵，伊就安那欢喜走转去伊的庄仔头，开始传福音，对毋对？我真正伫即个阿嬷的目睭中间看到讲，原来耶稣的疼会当充满伫一个孤单的人的心内，互伊生命得到完全的改变。所以即个经验帮助我，真好的学习，就是我越来越容易甲别人来分享即个信仰，因为即个信仰即个经验，互我有一个真好的激励。所以伫即个中间，我要分享的就是。其实，军队耶稣的遮的妇人人，因嘛是伫生活中间经历着侪的无公平的对待，甚至是伤害、委屈。但是，当因的生命当着耶稣的时阵，因孤单的生命就亲像找着活命的水泉共款，得到真实的平安甲欢喜、喜乐的心。耶稣的疼伫即个时刻，真做赢过一切伤害，赢过一切攻击的疼。伫咱的生活中间，咱的社区拜二拜四，拢有侪的长辈来到遮来做伙，甲咱有共餐。伫即个食饭的过程中，其实嘛真做咱一个真好来分享生活、分享信仰的一个过程。所以嘛，伫遮互业配一个，嘛邀请各位在座60岁以上的兄弟姊妹，咱若中昼拜二拜四有闲吼，嘛会当来遮，甲遮的社区的长辈做伙用餐，做伙来分享，做伙来交易。这就是将咱的生活成做一场礼拜的一个方式。这就是一个1+2蒙拉减西口，因为遮的餐点足好食的，嘿。好，佮转来到今仔日的经文吼。今仔日的经文内底记载讲，耶稣伊过活了后，伊重新来呼召伊的门徒的过程。当耶稣死过活了后，伊的门徒佮无啥相信，佮要甲蒙看卖吼。啊，一直到耶稣因来显现，责备因，然后耶稣赏赐因遮门徒拢有各种的文士甲官兵。今仔经文足神奇的吼，有侪吼新野，也是讲有得到侪的遮
权柄、遮个能力。但是伫即中间，这嘛诚做咱的一个毋忘，就是既然信受洗礼、跟对耶稣基督的人，就会有行新约的能力哦。即款的新约，并毋是咱想象迄种病得到医治，也是讲看到人一骹生出来的即款的即种新约那尔。更加是一个人的性命得到完全的改变的即个新约。一个人的性命完全得到改变，软弱的、惊吓的，这个人全部拢变做一个为着耶稣基督的福音来牺牲性命的人。这是毋是一个真大的新约？所以我要问的是，到底这个新约伫倒位？就伫耶稣为咱赢过一切的死亡的关系，为咱赢过罪的捆绑，因为安尼，咱的性命得到全然的改变，这就是性命极大的新约。所以，各位兄弟姊妹，这款的性命的新约，敢有发生伫咱的性命内底？咱的相信，搁停伫什么款的程度，什么款的赞处？透过今仔日的这个经文甲信息，咱嘛爱来做伙来思考一件代志，就是伫咧这条信仰的道路过程中间，咱行到对啊。耶稣的门徒因为耶稣的四个碗，所以因得到完全的改变，是因为因总算是知影耶稣一直以来所讲的，是为着什么？也重新来明白讲，原来这个福音、这个拯救、新的国度是什么款的意思？也因为安尼，这个门徒因就愿意甘愿献上家己的性命来跟对耶稣来传福音，传到这个性命的尽头。当耶稣讲煞这个故事了，伊就上天坐伫上帝的大名。这段经文记载伫咧使徒圣经内底，是为着要来延续头前咱所讲的，耶稣以卑微降生受难。然后伫今仔日的段落内底，伊是要讲耶稣伊要高升进入荣耀。所以有时进前阮咧上课吼，新学院的老师就问一个问题，即摆嘛来问大家：对基督徒来讲，恁感觉较重要的是啥物节日？是中秋主日，也是圣诞节，也是复活节？恁感觉是对一个？好，真好，多谢大家讲出正确答案。对我来讲，我嘛认为是过活节，因为若是无耶稣的过活，咱所信的一切拢是空空。所以记在这段经文，也是讲这个宣告，伫这个使徒圣经内底，是为着要来强调讲，迄位透过全能阿爸的上帝，然后四个活的耶稣基督，伊成做啥物？进入荣耀，成做咱的耶稣，成做咱的上帝。伫这段记载内底，伊强调讲主耶稣伊对人性的死，进入到恢复到伊的神性，而且是赢过死亡的。若是耶稣伊无赢过死亡，安尼咱要怎样来相信咱有永远活的一个性命？所以当即时耶稣伊进入到荣耀，坐伫上帝的大名的时阵，代表讲，伊的工作到一个阶段，然后伊即马伫上帝荣耀的边仔休困。所以耶稣去了后，送要落来，守护圣神进入到咱的心内，对毋对？这就是后来后壁几讲咱会讲的一个，我会甲大家分享的一个段落。所以到遮，耶稣可能到最后就是啥物？审判的时阵，就搁会出来啊，就搁换伊做工。今仔日是中秋主日，咱的期待应该是爱甲迄当时迄个城市的民众有无共款的期待。很多美院长老一开始有讲吼，讲迄当时的百姓拢有一个期待，就是伊要成做王，要来拯救因。但是即个期待，咱拢知影。甲后来耶稣所做的是无共的，对毋对？安尼，若是咱现在咱拢已经知影啊，安尼咱应该爱来期待啥物代志？
当咱看到耶稣进入即个城门的时，咱所期待的是啥物？当咱看到耶稣进入城门，咱所期待的是一个恶要发生吗？还是讲生命的拯救者要出现？耶稣进入城门的即个过程，是一个救赎的过程。进入城门的即个荣耀，是对伫众人对耶稣有一个错误的一个期待，受逼迫的即个苦楚，也是讲对迄个刺杀的即个王冠，也是死一个顶面的即个死的即个绝望，最后到即个死过我有一个荣耀新的一个生命，这拢是耶稣的一个过程。这个过程嘛，真做侪基督徒的一个人生信仰道路的一个缩影。当咱开始进入到教会的时阵，对耶稣、对教会、对兄弟姊妹，是毋是拢有一个真美好的期待？有时阵是期待讲听得到充满啦，也是讲受别人的关心啊，遮的等等。有时阵是因为咱会欠缺，所以希望透过教会的人来满足咱的需要。这是一个真正常嘛，毋是毋对的代志。只是有时阵咱嘛爱来注意一件代志，就是当咱无法度得到满足的时阵，当教会的兄弟姊妹、教会无法度来满足咱的需要的时阵，有时阵咱的心中会产生一个埋怨的心。但是基督徒真实的一个基督徒，伊是经历一段过程，跟对耶稣的过程，伊才会渐渐成做一个心内有喜乐、平安的人。就亲像咱要去山顶看美好的风景，但是咱无可能讲遮有猫空缆车爱坐起哩那尔。咱可能是爱安怎爬山行路，然后最后才会当去看到美好的风景。信仰的道路就是安尼。所以咱毋通袂记住，摩西伊嘛是经过80天的一个备班，最后他带领以色列人伊来出埃及。伊并毋是看到迄个焚而不毁，伊的生命就改变。也是讲扫罗嘛，毋是因为光照了，就比保罗就随传福音，伊嘛是经过3天的时间的训练。所以其实每一个基督徒，伊拢有需要时间来备班，这嘛是咱每一个人爱愿意来军队学习的这个过程。过来，咱会进入后一个阶段，就是咱会开始甲旧的思想、价值观、习惯，甚至是原生家庭的冲突，来做亲像讲耶稣伊受到鞭挞、受到误解的这个苦楚。但是当咱愿意来活出这个信仰的时，有时阵世间人会认为咱是啥物有望的人嘛，对不对？但是有时阵咱就亲像迄个啥物，人讲的甘愿做戆人。有时阵咱会受到侪的乞笑，也是受到侪的攻击，就亲像耶稣咧抵迄个刺杀的即个冠冕的时阵，迄种受到的侮辱、受到的艰苦，总是完全跟对上帝心意的人，伊会经历到一个过程，就是亲像伫耶稣伫咧十字架顶面，伊听无上帝的声音。咱敢有祈祷的时阵，无得到回应，无听到声音的即个经验？应该拢有。亲爱兄弟姊妹，德蕾莎小女伊嘛有即款的一个经验。伊捌伫伊的册内底写讲，伊人生有一段真黑暗的一个时期。这个时期就是伊安怎祈祷拢听无上帝的声，伊安怎祈祷拢毋知影上帝的作为是啥，要叫伊做啥物。但是后来上帝来提醒伊讲，迄是因为我无需要逐项事拢搁提醒你要怎样做。我无需要逐项事拢搁叫你，甲你讲要安怎做，因为你已经完全降服伫我的教导、我的引带内底啊。所以有时阵，咱的生命、咱的祈祷无法度得到回应，是因为咱已经完全伫逐项事内底拢顺服上帝的心意。当然，毋是讲大概咱祈祷无声音，就是因为咱拢做对啊，这嘛毋是。只是讲有时阵，咱的信仰。当咱完全降服伫上帝的旨意内底的时阵，咱会经历到一段听无到上帝声音的时阵，因为迄是代表咱已经完全降服，行伫上帝所计划的道路顶面。
所以伫遮耶稣最后，伊受钉死、割腕，这嘛诚做咱每一个基督徒真大的一个望。这嘛是咱每一个基督徒一生拢所追求的一个结局。这条道路、这个过程，对耶稣进入城市，到伊死割腕，到今仔日的经文，诚做咱每一个基督徒一个生命、信仰生命的一个过程。所以今日透过这个中秋主日，咱来思考耶稣基督伊赢过一切的痛。这份痛是对咱每一个人生命发出新影的一个邀请，就是讲这个新影到底有发生伫咱的每一个人的生命内底无？也是讲对伫咱甲上帝的这个关系内底，咱有啥物经验会当诚做咱的见证？有时阵咱信仰的见证吼，搁安怎讲几啊冬吼，嘛拢讲迄件代志尔。这是为虾米？这可能咱嘛爱来思考，是毋是因为咱甲上帝的关系一直拢无更新？咱甲上帝的关系一直无更新，直到咱咧伫生活中间无新的见证，通来甲人分享。迄天阮国外的亲人朋友拢转来，因就来甲我分享讲，无论是伫澳洲，也是伫美国，遮的青少年，因遮外国人，因的即个教会的人数愈来愈少。伊讲是因为因遐的人拢认为信仰只是一个文化，就是一个因自细汉到大汉的一个信仰的文化，直到因的信仰渐渐因为安尼来失去。所以当咱来思考，就是讲，当咱的信仰成做一个习惯的时阵，安尼可能咱嘛爱来更新。咱的信仰袂使干那只行伫一个路站停伫遐那尔，嘛袂当讲咱可能有时阵爬山，这我定定拄着，就爬山行到中间，我就想讲坐伫凉亭休困好啊，恁先去哩，我无想要看到风景啊。有时阵咱的信仰就是安尼，咱袂当伫活伫一个信仰的舒适圈内底，咱应该爱继续来跟对耶稣行到落尾。也因为安尼，耶稣基督伊赢过一切的痛，才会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来发出一个极大的影响力。这是来变，互咱每一个人变成一个完全无共款的一个生命的转变，互人来关系到互身躯边的人看见讲，耶稣基督会徛伫咱的中间，咱的生命有发出圣性的轨迹，伫咱的生活中间，互人看见耶稣会徛伫咱的中间。所以今仔日，耶稣基督伊赢过一切的痛，就成做咱每一个人生命中间上大的这个新影。咱做伙来祈祷。听阮阿爸爸上帝，感谢你赏赐耶稣基督，成做阮的拯救者。嘛求你来看顾保守阮每一个人，伫阮的生活中间，真正来发出极大的新影。这款的新影是对伫耶稣你的痛赢过一切，这款的痛是因为你的痛伫阮的中间。求你来帮助阮每一个人的生命，因为有你得到你的拯救，就得到完全的改变。互阮继续来跟对这条路程，跟对你这条道路，互阮会当来活出你对阮每一个人生命美好的计划。阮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请咱来唱回应的诗，新圣诗121首。上帝疼痛赢过一切，上帝疼痛赢过一切，天顶欢喜降落地，求你踮阮卑微心内，显出你极大仁爱。救主，你是慈悲怜悯。你的疼无限纯真，将你救恩即时降临，正离阮惊吓的心。
请起立吟全首。上帝听同也过一切，天顶欢喜降落地，求你定愿比你心内，献出你极大仁爱，求主你施慈悲怜悯，你的听无限顺境，将你救恩这世间里，尽力愿行兄的心，全能救主失落拯救，处理我命甘承受。愿你心定愿你降临，永远无你定愿心，愿要亲像天使天君，世上雨落你大恩，永远感谢雨落生命，荣耀你完全的听，求你定心照阮心性，清净无点无照明，我愿看见你大救恩，完全归于来亲近。我愿永更无再因君，你讲愿经历落雨，风险免流你出明镜，雨落千雨永无停。请坐，这是咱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自甘心乐意。若是你还无明白奉献意义，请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
真侪。伫报告进前，咱做伙来读经句。伫咧周报的第2面，咱做伙来读2解。请基督敬因的罪啊，基督耶稣已经死，尚且对死人中国起来，坐伫上帝大边，也替咱祈祷。罗马书8章34节，治罪顶因的罪啊，耶稣基督已经死，尚且对死人中国起来，坐伫上帝大边，也替咱祈祷。耶稣8章34节。来主圣工分担，敬请省略。领唱新歌队：苏丽、黄文宏、苏琴、周胜美；献诗圣歌队：苏宪、张恩兴、郭金敦；交台张安心、曾美霞；音控施浩轩、许承恩。来主拜三查经祈祷会，主理是张文林长老，书会谢玉红执事，题目是把握与主亲近的时刻。经文是腓立比书第2章50到51节。后礼拜主日礼拜，主日是科目书，题目是为什么哭泣？经文是约翰福音20章第1节到18节。启应文信息，请大家伫厝里先准备。教会消息报告伫周报第6面。第一项是2024年东山区的受难联合圣餐礼拜，伫3月29号礼拜5暗时8点，伫新店教会6路礼拜堂来举行。第二是国外节联合礼拜伫后主日，请大家备班心。第三，8月2班的报名，上课期间是4月14号到6月30号，有定要上课6届，详细上课的时间是老师甲学生来共同来商定。上课的时间是礼拜日下晡1点，有简单的中昼。有分基础班甲进阶班，有2个老师，大家会使根据家己8月2的程度来选择。报名到3月31号到1楼柜台来登记。第4项，教育团契组伫本主日礼拜后11点30分伫1楼的会议室召开会议，请同工出席来参加。第5，2号传道3月25到26要去日月潭参加台北中会青年部2024青年领袖牧养营会。补充有一个定情是，礼拜6的玛纳团契的聚会内容，有改做国外节包菜两个内容。今仔有新来朋友。六兄姐平安。这是咱来介绍今仔日新的朋友。第一位咱要介绍坐伫这边林素珠姊妹。林素珠姊妹，伊是伫美国伫美国较早牧师伫尔湾尔湾教会迄种会友甲伊坐伫边也是另外一位是陈美龙，伊嘛是共款，阮同齐来，因以前拢是伫迄落尔湾教会尔湾教会会友。好，第一点。第二位咱要介绍是
李杰姊妹，嘿，看，伊是咱团队的姐姐，团队阿姊，吼，今仔日我那开咱台北特别今仔日来甲咱同齐来聚会，好，以上。真欢迎来甲阮三甲聚会。好，即是咱互相来请安，咱做伙来唱，咱诚做一家人。来用祝福的诗，新圣诗399首，愿上主大仁爱，因诗煞请科牧师祝祷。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主耶稣基督的救赎甲疼痛，信心的扶持甲帮赞，甲恁众人之地对这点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请坐，袂倒。